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超爱喝酒，但是只能喝3杯的3杯芋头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它位于意大利西海岸，是世界著名文化遗产。这里有悬崖上的彩色村庄，一望无际的地中海，还有绝美的沿海徒步栈道。它就是意大利五渔村。接下来的48个小时，我将带大家一起徒步7公里，打卡明信片场景中的五渔村，走上12年后终于开放的爱之路，品尝当地特色料理，分享交通和旅行攻略。如果你也计划来五渔村，这期 Flow 一定不要错过哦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。那今天是在这个五渔村的第2天，我们今天是来到了 Levanto。这站 Levanto 其实它并不是5个渔村之一，但是房东小姐姐跟我们说，其实这个站还蛮宝藏的，就是没有那么多游客，然后这边有一条很棒的骑行路线，所以我们就打算第2天来这边 Levanto 看看。OK， 那我们就出发咯。很多人不知道 Levanto 其实是 La Spezia 连接五渔村区间火车的最后一站，也是包含在 Cinque Terre Tramcar 里面。我们现在就顺着这个楼梯去市中心，去找一下租车店。好原生态啊，真的就是小乡村的感觉，神奇，真的。Hello， 大家，我们刚刚就是找了一家租车店，现在租到了车，大家就找到这个沿海的这个栈道，然后就顺着这个栈道骑就好了啊。这是我刚刚坐的车，就是那个巨大的露天市场，然后我们现在是推着车往这里过，感觉骑不大了，超多人。那这边大家就能看到，就是通向这2个村子的一个骑行道，然后这边有2个就是分区，一个是步行道，还有一个是骑行道，它有2个村子可以走。那我们今天是打算去 Bonassola 看看有没有时间再去 Famula。其实这边的这个标识也还蛮清楚的，比如说 Bonassola 是2000米，然后骑行大概就是10分钟，如果步行的话就是22分钟。那 Famula 会更远一点，骑行大概是35分钟。然后我们租的车是租了半天，所以是4个小时。那我们就往这边骑行。所以大家如果是面对着市场的话，就往右手边拐，就是面对着大海的右手边，就一直往右手边骑，就可以到达这个入口了。OK， 那我们就继续我们的骑行旅程了。它这边特色就是一段一段的 tunnel， 之前听房东小姐姐介绍说，其实是由旧铁轨改造的。所以就是有这样的一段的这种隧道，然后之后再一段的海景，还是蛮好看的，就是它的这个特色。哎，超好看哎，漂亮哎，而且没什么人。很不错，这也太好看了吧！就大家随骑可以随停，可以看这个海边的景色。这水好清澈哦，都可以看到底下的岩石。我们刚刚就是从那个隧道骑行过来，然后继续骑行到下一个隧道。这边一面是山，一面是海，真的很漂亮。哎呀，大家。这个水真的超级清澈哎，太漂亮了吧！感觉真是美得好不真实哦。那大家出了这个超长的隧道之后呢，我们就来到了第1个村子 Bonassola。还要再往前骑一点啊，但这边出来的景色也是超棒的，还有很多人下海耶。那边还有一个登山栈道，应该是也可以走过来。但我们昨天真是爬腿太累了，所以今天真的是一点都不想登山。这就是第1个村子 Bonassola， 然后这边有一大片的海滩，超多人在这里晒太阳了。那我们是不打算进村子里面，就直接沿着这个往前骑行到下一个村子 Famula。 OK， 那我们就出发啦。OK， 那我们就往这边继续骑行。刚刚有好心人给我们指的路，那大家就认准这边也有一个隧道，就往隧道的方向骑行就好了。很漂亮哎，真的都有乡村风光。OK， 这边就进隧道了。
这个隧道是只能骑行的人走，然后大家还得把这个车灯给亮起来，所以大家记得把车灯打开哦，里面还蛮黑的。哎，隧道里骑行就这个感觉。然后突然就是这么一片大海，在这个隧道里，是不是超美的？OK， 又进隧道了。嘿，大家，刚刚那个隧道真的是骑得超长了，我觉得在里面大概骑了至少有5分钟。然后骑出来这个出口呢，就是一片非常漂亮的大海。其实这也不算出口啦，因为在这边还要继续。然后它这边的特色就是一段这种隧道，然后一段大海，因为原来是铁路改造的，然后所以这边也是只能自行车通行。所以其实来这边还真蛮推荐大家，就是来租个车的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海，真的超好看的，超清澈。然后隧道里面温度还是蛮低的，所以大家还是要带好衣服啦，而且上面还会滴水。OK， 那我们就继续往前骑行啦。大家经过这个隧道的时候，就有一些观景台，不要错过。然后这个观景台走出去就可以看到整个大海。这是出来观景台的景色。出隧道了！哇，大海大海，这边就是骑行的终点啦。前面那个路就被封死了，不过这边看上去这个海还是很漂亮的，超级蓝的，好清澈。然后那边有一大块礁石，还有非常多的船停在那里，景色真的是超开阔，很漂亮哎。而且真的没什么人，就大家一眼望去都是空空的，然后旁边就是铁路啦，非常推荐这个骑行路线。就第2段的骑行路线并没有第1段的好看，所以大家如果选择步行的话，可以就步行到第1段，然后就可以折返了。那我们骑行的话，就是可以到第2段，然后把整个这个隧道给骑完。OK， 那我们就准备回去啦。OK， 我们现在骑行完了，然后又回到了这个城市里。准备还车。OK， 我们来还车了，就是我们租车的地方 Sickly Russell， 这个就是价目表，然后它租4个小时，半天是7欧，然后1天是12欧，还不错。OK， 那我们就去找个地方吃午饭咯。我们中午吃饭的地叫 Pelican Bistro， 然后它这边的厨房开到蛮晚的，所以还蛮好的。OK， 干杯，骑行顺利。OK， 我们的午餐来了，点了2个土豆团子。我一直被整南哥哥误导，他其实正确的发音是 gnocchi， 那个 G 是不发音的。整南哥哥一直教我读 gnocchi， 对不起大家。点了2个 gnocchi， 加上scampi， 就是大虾。然后我自己点了1份细长面，然后它上面是撒了一些碎，然后放了些柠檬的那个皮在里面，所以应该是比较清爽的。OK， 那我们就开吃了。然后里面还放了 anchovies， 所以只有 anchovies 那个咸味在里面。午餐我们3个人一共吃了62欧，贾南哥哥他们的 gnocchi 好吃一些，主要我们已经过了午饭时间，这是我们好不容易找到的一家厨房还开着的店。Hello 大家，然后现在我们从 Levanto 出来，然后坐了火车到 Manarola， 因为昨天还没有看那个最美步道，那个最美步道是连接第1和第2个村子的，所以我们就打算从 Manarola 这边徒步到第1个村子，走那个最美步道，就是那个爱情步道。OK， 那我们就出发吧。那从车站出来的就是有一个往上的斜坡，就是到那个步道。但我们预约的时间是下午4点半，所以还有点早。我们现在是提早了半小时，所以就决定先去村子里看一下。然后进村的话是要走这个 tunnel， 就是一个隧道。Manarola 这个村子已经有800多年的历史，可能是五渔村最古老的村庄，也是五渔村经典明信片场景的村子。这里依山傍海，彩色的房子层层叠叠地排列在悬崖之上，远处看上去非常壮观。
那村子内部已经非常商业化，都是纪念品商店和餐厅，而且人满为患。因为坐火车和游船的旅客基本就是在村子内部逛逛，各种拍照打卡。沿海栈道也是充满了游客。说实话，总体旅游体验远不如昨天的沿海栈道徒步，也不如今早去骑行的宝藏小镇 Levanto。村子内部的风景不如在远处好看，也能理解为什么很多人在网上发表评论，认为五渔村是过誉了。天哪，那个人居然跳到了水里，他们要跳水。第二个要跳水的人，哇！然后第三个哥们儿，你要跳吗？哥们儿，你要跳吗？哥们儿好像不跳。那大家从村子里出来，就沿着这个隧道再往回走。从隧道出来的话，这边可以上一个厕所。那从厕所旁边呢，就是那个Via del Amor。这边需要 reservation， 所以大家再上网预约。那我们就继续往上喽。OK， 上来就是这个步道了。那现在这边我们是傍晚来的，所以人就少了很多，还是很漂亮的。那我往这边走，就到了最著名的 Via del Amor 了。这个就是 Via del Amor 爱情步道，大家往前就是检票点了，然后这边大家就出示自己的 Cinque Terre card 就 OK 了。超美的这个海水，好蓝呐！然后对面悬崖上的房子就是 Manarola 那个村子。完全无遮挡，太漂亮了吧！大家，这也太美了啊，好美呀！完全词穷。如果问我五渔村必去的景点，我的回答一定是眼前的这个爱情步道。这个步道连接着 Manarola 和 Rio Maggiore 两座村庄，全长约1公里，被誉为世界上最浪漫的海岸步道。整个步道沿着悬崖而建，一面是陡峭的岩壁，另一侧则是蔚蓝无际的大海。和之前山里的徒步栈道不同，这座栈道修建得非常平坦，走起来完全没有负担，而且视野非常开阔，即使是不擅长徒步的人，也能轻松享受壮丽的海岸风光。然后这边就是应该是它的一些照片展啊之类的，然后就穿过这个长廊，随处可见的美景。爱之路这个名字背后，其实还藏着一个浪漫的故事。20世纪初，当地人在修建铁路时，开凿出了这条沿海小路。在那个年代，五渔村的村庄之间交通十分不便，山体滑坡导致这个小路经常处于关闭状态。2战结束后，步道重新开放，很快便成为2座村庄年轻情侣最喜欢的约会地点。年轻人会在这里散步聊天，在海风与夕阳的见证下萌生爱情。后来，一位记者注意到沿途墙壁上到处都是恋人留下的涂鸦和爱情留言，于是将这里称为 Via del Amor， 也就是爱之路。这个名字从此流传开来，并且成为五渔村最著名的地标之一。不过，这条浪漫步道也曾经历漫长的关闭期。2012年，因为山体滑坡受损之后，爱之路关闭了整整12年。经过大规模的修复与加固工程后，它终于在2024年的7月重新向公众开放。在它刚开放的那一年，我就有幸来过。当时站在栈道上，看着悬崖下蔚蓝的地中海和远处的海岸线几乎融为一体，那种震撼至今仍然记忆犹新。现在带着老爸再重新走一遍，依然还是觉得美到让人词穷。无论从哪个角度望过去，都是一幅明信片般的风景。那边就能依稀看到第一个村庄啦，马上就到头了。大家看到那边聚集的人群吗？那就是第一个收费点。OK， 我们就从 Via del Amor 出来了，然后出来这边的景色也是超好看的。然后那边对面其实还有一个步道啦，就大家如果有空可以走。那这边就是收费点，人山人海，人山人海，也是蛮方便的。就下来这个步道下来就直接是火车站。
刚刚从车站那边往下走，那边有个地下通道，然后到了车站的另一边。那我们现在因为时间还早，晚上预约的是7点吃饭，所以还有点时间，所以我们就去这边的栈道看一看吧。啊，这就是五渔村的第一个村子Rio Maggiore。这边就是另一条栈道了，这个栈道就是免费的。那这上面就是那个爱情步道的入口，我们在它的对面。这还可以往下走哎，可以走到那边礁石这边。这个海太美了吧，果冻海。哎，其实这边这个栈道也蛮好看的，而且还是免费的。前面少了一块是怎样？是可以在这边往下跳吗？跳水圣地。Er springen? Nee, het is naar beneden, zie je, je kunt liggen. Waar kan je liggen? Ja, ligt wel gas. Oh, 真的是有人在下面哎晒太阳，大家能看到吗？太好笑了吧！真的是从这里下去，蛮厉害的。Nee, daar ook overal. 哦，那边也有躺人的哎，哇，神奇哎！哦，所以说开了这一块口，就是大家可以从这边下去。那这边这个开口走过来之后呢，其实大家就不能再往前走了。然后这边有一个上去的地方，所以大家如果来这里的话，还蛮推荐来这个小栈道来看一看的，很漂亮哦。啊，刚刚我还以为这个就要回去了，没想到这个栈道上来之后呢，就可以通向另一边，还蛮神奇的耶。蛮长的这个栈道，坐在这个长椅上来张人生照片，面朝大海，真的是超好看的。OK， 那我们就继续向上走，顺着楼梯下来就可以到达这个海边啊，好美啊！啊，非常多人在那边晒太阳。从石梯下来之后，就到了刚刚看到那个港口，然后我们上次来的时候就是在这个港口吃的午饭。然后这边还有蛮多店的，大家可以看到，现在是蛮好看的。然后再往上走也是可以走的，这就是第一个村子的村中心。然后这边是一个码头，顺着码头建的房子。然后我们上次就是在这个洞穴这边坐在板凳上吃的午饭，还是很漂亮的。第二次来依然觉得很漂亮啦，而且现在人也不是特别多，因为已经是傍晚了。我们就继续往上走去找我们的这个 train station， 然后准备坐火车回去了。然后大家如果有时间的话，这边其实也可以往上爬了看看，因为上次我们也去上面，就是照的风景还是蛮好看的。走上来之后呢，这边大家就按照标识走 ，Via de Amo 还有这个 train station， 这边的标识都还是蛮清晰的。然后这边我们就穿越隧道，然后去之前的 train station 搭车回去了。Hello， 大家晚上好。今天晚上来吃这边拉斯维加亚最著名的一家牛排餐厅，叫 Nana Meat。这个呢基本上都是要预约的。然后我们在出发之前其实就上网预约了。然后上网的话，大家就是得给他发 email， 然后也不需要提前付款。那这看上去很 fancy 的样子，那我们就进去吧。这里面的装潢也蛮漂亮的，非常的现代。然后一看就是喝酒的地方。刚刚服务生很好诶，还来介绍一下菜单，可能也是因为我们今天是第一桌吃饭的。那这边的话，它有它的 experience menu， 就是什么都可以尝一下。然后就是如果一桌点的话，那每个人都点。然后这他们 starter， 它里面说了萨拉米是他们自己这个店自己做的，所以说还是蛮神奇的。然后这边的话都是按照克数点的，啊，包括他们的这个 ribeye 也是，它是按照这个1 kilo 是多少这样子去点的。然后他也比较推荐这个 Nana 的 ribeye。然后最后就是一些和牛了，就是日本和牛。那我们今天会选择这个 Nana Experience， 感觉很不错的样子。这都是他们自己做的香肠。哇，这就是他们的
肉太壮观了。 And Village. it's the first year that they make the wine. 啊 ，nice。 For 来试一下这个 Rio Maggiore 的红酒，然后他是说这个是他们本地的这个葡萄酒庄生产的，然后红酒是在这里酿的。整体入口非常轻盈，真的是蛮不错的，难怪说适合这个 starter。他们家推荐的19师推荐的还蛮不错的，而且还会告诉我们一些小故事。干杯！ OK， 我们的第一道菜来了，是一个经典的 beef tartare， 然后加了有非常多种的调料可以供你选择。我们来尝试一下 beef tartare， 原汁原味7口，完全没有腥味，非常好吃。入口就是非常有弹力、有嚼劲的一个 beef tartare， 加一点黄芥末吃。黄芥末也很好吃，非常新鲜，就完全没有吃生肉那种感觉。这个是第二道菜，是个 安格斯牛肉腌制的一个冷盘，然后它上面已经是 seasoned， 已经有味道在上面了。我们来试试看。然后这真的是这个 cold cut 特别好吃，就是它这个肥瘦相间的比例非常好，而且一入口就能感受到它那个油脂的香味，真的是超级好吃的，非常推荐，而且完全不会太咸。Yeah, okay, so Tuscany, yeah. Yeah, here also I remember all the story here. Yeah. Grazie. You're welcome. OK， 刚刚19师经过了一下，然后他给我推荐了一款Sangiovese 的wine， 但它这个不是 Chianti， 但是这个应该风味上应该是差不大多的，非常不错。然后呢，我们的下一道菜是个 taco， 里面是 pulled pork， 是一个猪肉，然后上面加上一些美乃滋。看吃 taco 呢。天哪，这个烟熏的猪肉太好吃了吧！就是油脂在你的嘴巴里爆开，很好吃啊。这个烟熏炭烤的那个感觉是吧？好好吃。然后汁水往下流，太好吃了！天哪，好感动。然后搭配一下这个 Sangiovese， 太开心了，喝着红酒吃着肉。我们的第三道菜是个西冷牛排，然后加上土豆泥，很有意思，就是它给了我们好多盐的选项，就一般的这个白色的盐，然后这个好像是什么摩卡的这个盐，之后回去查一下，然后这个是盐加上胡椒，然后这个是胡椒加上苹果木，所以就有不同的这个选项，感觉还蛮神奇的。之后可以就是试一下不同的这个盐的种类，大家看这里面。超级漂亮 ，medium rare， 这个牛排真的是这个熟成度真的超好的，它是30天熟成的这个西冷牛排，一口啊，哇，这个炭烤的香气太好吃了吧，入口即化。我来试一下这个摩卡盐，沾一点盐粒吃。Oh my god， 那个肉汁的香味在你嘴里爆开，真的太好吃了。我们来试试这个胡椒盐，对，这胡椒盐真的很好吃耶。好棒，强推！大家如果来拉斯维加一定要来这家店，一定要预约。第3杯点了一个 Merlot， 总体酸味是在的，还是蛮平衡的。而且喝进去是非常容易入口的。然后第2杯应该是比较重的，然后这杯就会稍微的 light 一点。然后我们下一道餐食是 Wagyu， 然后再加上甜点，所以说点了一杯稍微容易入口一点的 Merlot。下一道菜是 Wagyu， 是和牛，然后和牛他们还配了这个 matcha salt。第一次吃 matcha salt， 之前在日本都没有吃过这个抹茶的这个盐。然后呢，它还配了一些腌制的这个西红柿，他说非常好吃，那我们就期待一下喽。我们就先原味的吃一根，入口即化，可以看到这个烤的这个程度
非常粉嫩。我们来沾一下这个抹茶盐，非常神奇。因为之前在日本其实都没有吃过这个抹茶盐，是没有太吃出抹茶的味道嘛，就是普通的盐的味道。那我们来尝一下这个腌制西红柿了。这个好好吃哎，味道非常复杂，就酸甜辣3种口味都在。哦，这真的好好吃，这个西红柿绝了。OK， 我们的甜点来了，这是一个 flan， 然后这个是他们这个 homemade 提拉米苏，然后这个是一个 cheesecake， 感觉都很好吃的样子。OK， 那我们就开动咯，吃一下他们的提拉米苏。它里面放的不是手指饼干，而是另一种东西，非常酥脆，超好吃，一点都不甜。巧克力熔岩蛋糕，好温热，热热的，好好吃，而且一点都不甜。这个熔岩蛋糕真的看上去超棒的，超好吃的，一点都不甜。来试一下这个 cheesecake， 那乳酪蛋糕也是他们自己这家店做的。这个好吃哎，不是很甜，然后乳酪味也很浓，上面加了草莓啊、这些蓝莓啊这样的莓果。就没想到他们家店除了肉做的好吃之外，甜点还做的这么好，超级推荐的大家。OK， 我们的账单来了，我们3个人点了3个 tasting menu， 然后就是点了一些酒，一共是322块。大家觉得这个价格如何呢？那可以把值和不值打在公屏上哦。